谈的是中华自然，中华自然语就是意思是在中华文化的基础上，也就是说在很多部分在中医的一些基础上能不能帮助一些朋友。三个层次，第一就是防范于未然，上工治未病，预防疾病的发生。第二就是已经生病了能够帮助他。最后一个，已经甚至有的人到卧病的时候，我们要不要帮助，就要，就是说能够协助并在疾病状态的当中能够化解他一些治病的因子，让病人能够舒服，那么配合现在的医疗能够适当而无愧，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呢，我们就要来看看今天这位老人家他今天现在这个样子，是不是能够从自然医学的角度还能够对他有一些额外的帮助。那么我们今天要用的呢，其实是很简单，就是用经络仪来给他检测一下老人家的这个经络的状况是什么样子。说到经络，我这里要稍微强调一下，经络是中国医学的是中国医学的专长，也就是说在中医里面所有的中医理论都架构在经络之上。那经络是什么呢？那古人讲得很清楚了，经络者是结生时、除百病、调心时、行气血，强调它不能不通。那么这个已经表达了经络在人体的健康或疾病的康复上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那么我们任何人都有经络，只要是一个活体，任何一个生物都是有经络。那经络究竟是什么呢？你像老祖宗又讲了，它是内连脏腑，外连肢节，我们的很多东西会反映在体表。所以你看我们有十二经络，对不对？我们可以通过按摩指压就可以改变一些内在的状况，就这个状况。用现在的语言我把它说清楚，经络是什么？身体是物质、能量、信息三个层次的一个有机体，这三个东西是同步存在的。经络其实就是信息跟能量的一个感传系统，这样的话大家就很清楚了。我用现代语言再来表达，大家就了解经络究竟在干什么，为什么中医一个针灸可以治病，为什么指压对身体会有帮助，为什么脚底按摩也可以促进健康。它就是调控的信息与能量。那么信息能量调控的物质层次是会有一定程度一些缓解或得到一些帮助，但是器质性的病变你靠调经络，它的有效力呢就是比较就差一点了。所以呢，这个里面大家就要搞清楚，中医讲一针二灸三用药啊，不外乎就这个道理了。老师，那不好意思，我问一下，这个差不多了吧？对对，差不多了。就是刚你提到，所以他像江妈妈今天他检测是，你待会会用什么样？我会帮他检测，看他的经络在，甚至你可以做个对照组啊。哦，对照组是。谁要做对照组？是吗？好，你要做对照组，好，我们就来做个对照组，就是说一个年轻人，就是你是中年人，这是老人，经络差别在哪里？大家就看得出。还有，如果你做完以后，哦，比方我帮你量你现在这样的，你吃过饭没有？吃过，吃过了。或者你当然吃过饭是不是很恰当的？你吃过饭，你测完经络以后，你慢慢的做些运动，哦，比方说空气好的地方，你把你的气血运动起来，你打打太极、导引之类的，你再来测，经络就改变。哦，因为你的气血循环开始流通了，是，那你经络就改变了，你能量就提高了，这里面都可以一目了然看得到。那老人家就有点困难了，你要叫他动有困难了，对不对？你就要给他按摩了、指压了，那比如说自己摸一摸，是不是给他，或者你给他一些按摩、给他一些安抚，他能量也是会提高一点。所以这个东西是能够一目了然，能量信息的变动，它是敏感，有这个器质性的问题，它是迟钝。就是说在中医里面，气病在先，什么？疾病在后，就气病在先，血病在后，通常是这样的。很简单，先有思维，后有行为，对吧？所以呢，无心的东西总是早在前的，但是呢，有心的部分是在后，啊，大概这个道理。所以中医讲，气衰而血行，气为血之帅，血为气之母，其实就是这个道理。潘老师，今天哈，我是想说，说
请我同学来做对照组。那我是想帮妈妈，就是说先做了以后，然后我有带气功机，气功机做完，然后我看看他有什么改善，对对对，究竟有多少功能？是，然后完了以后，我也跟他做一做气功，看看这做我做气功有没有，对对对，到底是根本就是，我自己只是满足我自己心理上的安慰呢，还是真正有功效？所以我想要看一下。那然后呢，也做我自己，做我自己的，我替他师做，我对我自己有些什么影响？然后呢，这个是我的同学，那我希望说做他了以后，他没有做，他只是接受我们的能量，跟他做这个气功机，然后我们就有这个对照组，所以我希望说这是做这三个人。好，好，谢谢老师，那我们可以开始了，是。输入没关系吗？那伯母的编号要怎么编呢？就我的编号就好了嘛。用你的电话。对，用我的电话。0910。那我不能写讲进去。哎呀。